俗话说四海之内皆兄弟，身心障碍者也是我们亲爱的同胞，更需要社会的关心跟照顾。目前台中市身心障碍者已经超过了12万人，为了能够让照顾身障者的家属能够得到支持跟社会资源，台中市政府跟红十字会台中市支会共同推动身心障碍者家庭照顾者支持服务计划，2018年10月25号还在市政府会中楼一楼大厅举办看见照顾生命力身障者家庭照顾者支持服务计划成果发表记者会。台中市政府社会局长吕建德也亲自到现场鼓励跟支持这些辛苦的身障家庭照顾者。我们的家庭照顾者其实他们在整个照顾上面来说是非常非常辛苦的，这里面会遭遇他们很多的一些精神上面的沉重负担，还有精神上非常大的压力。那么在这里面我们除了有现在目前政府推出的长照 2.0 之外，那么另外台中市政府我们特别委托红十字会在这里面针对我们的家庭照顾者提出很多很多的支持性服务。社会局长吕建德表示，台中市政府除了利用公益彩券的盈余分配基金来推动身障者的家庭照顾，也提供喘息服务、心理协谈、道载居家技巧指导、舒压支持团体跟照顾技巧训练等服务。红十字会台中市支会总干事陈介福表示，这一次的活动计划当中还举办看见照顾生命力摄影暨影像创作比赛，就是希望透过影像跟照片让大家了解到身心障碍家庭照顾者的辛苦跟伟大。我们想要诉说的是，其实这些照顾者他们并不孤单，他们有很多的朋友，有很多政府这方面来可以协助他们去做。那他不是一个悲情的工作，他是一个充满了生命力的一个照顾的服务过程。台中市社会局表示，这一次活动摄影暨影像的得奖作品将在10月29号开始，分别在中区红十字会、屯区种子手作坊、海线油本生活坊、三线村之树等4个地方连续举办4个礼拜的巡回宣传，希望民众前来参观，让大家看见每一位照顾者无私又温暖的爱跟奉献。记者陈文旭、杨静，台中报道。谢谢局长。